冠军，哎呦，我会不会老花眼看不见？是。家乡好味道第2届，这一次得奖的冠军是。 好，指甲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好，然后加油！我把都 OK 了。那今天呢，我们参赛的12个队伍呢都有主题，这次主题就是家乡好味道，也就是说呢，我们可能要特别呢用到你们在地的一些食材啊，可以有一些家乡味、妈妈味啊，有在家里用餐的感觉，而且每一道今天参赛的每一组做出来的这个作品呢，都是真真实实在我们的营养午餐当中学童有吃过的午餐啊，所以呢，这个不是说特别因应比赛才准备的，平常我们在校园里面，我们的学童呢就可以吃到这样子又营养又丰富而且呢又非常有在地食材的这个好的这个营养午餐哦，所以今天呢大家是各凭实力，把平常的实力再加强再发挥，看看谁是我们这次校园午餐当中的金牌哦。那精彩的时间就要来了我们计时1个小时半，也就是90分钟的料理实作是今天的重头戏。那评审会不断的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会来参观会来注意各个细节，所以不只是做出来菜好吃，在料理的过程当中是不是有注重到卫生那菜单的分配是不是营养非常的均衡，在地食材是不是运用的非常的恰当都会是我们今天所有评分的标准当中所以不知道在座的所有的参赛的选手们准备好了没有？已经各就各位了好，所以呢，我们呢就把握时间，我们的第2届学校午餐大赛。计时1个小时半，90分钟，计时开始。进行虽然只有不到10分钟，但是已经有香味飘出来了，有很多食材，相信都会被应用在我们来自我们全台8个县市的一些在地有名的食材。比如说今天参赛者有些是从桃园复兴的山区过来的所以桃园应该是种这个红藜最早的一个地方，所以照理说呢，今天应该有一些不是白米饭是用红藜呢，或做出一些比较这个杂粮的米饭都有可能另外有高雄一定有甲县的芋头啦，宜兰一定不会忘记温泉的空心菜，对不对？另外在台中大肚有地瓜，台南还有西瓜棉，相信这些在地的好食材呢，都会在我们这一次的学校午餐大赛当中呢，出现在我们的营养午餐的料理当中啦。现在在高雄市左营区的明德国民小学这边，参赛组的营养师是易慧英营养师、胡凤琴厨师。这次他们主打的有龙胆石斑海产粥，还有双色花菜、洋葱炒蛋、凤梨。龙胆石斑哎呦，这个都是挡棍的龙胆石斑不是很贵吗？我们来问一下好了请问一下，你们这次有龙胆石斑对啊，龙胆石斑很鲜甜对，是很鲜甜没错，但是不是？对啊，学校午餐不是有一定的经费，有一定控制每一餐每个小朋友大概多少钱吗？有啊，可是我们只有一个主菜一个副菜，还有一个粥这样子。所以是符合的。是符合，就是它
预算还是控制在这个合法的预算当中的。但是去年你们国小就已经拿到第3名呢，所以这一次你们有没有把握这个名次再更往前要进？是想啊，可是我想说，来吸取大家的经验而已。比赛除了想要拿奖，也是互相切磋琢磨了，心态非常的健康啊。有时候这样子越平常心，搞不好越容易得到好成绩哦。谢谢。好，加油加油，希望你们有好成绩哦。宜兰县的罗东镇北城国民小学，这一次他们的营养师呢是陈雅英营养师，厨师是江中立厨师，主打是有机紫米饭、金枣干锅鸡、鲜菇素烩、有机温泉空心菜、冬瓜排骨汤，还有莲雾。这一次搭配的菜单是什么样的安排？我们主打的那个金枣干锅鸡，那还搭配了我们水萝卜。大家一般都以为水萝卜只能煮荤的，我们这次特别用了素的一个煮法，让大家可以在素食日的时候也可以吃到好吃的，能下饭的一个很好吃的一道菜。是，刚刚提到说有个干锅鸡哦，干锅鸡干锅做法是那种川菜比较多啊。对，它其实那个会又油又咸又辣，对，那我们把它改良成酸甜的方式。对，要符合小朋友的口味才行。对。那这一次有没有信心呢？已经第2次入围了。可是也要特别介绍一下我们的青菜，跟我们平常看到的青菜不一样的。对啊，非常的大只，水根的，对不对？温泉的。对。温泉空心菜。只有在宜兰才会有礁溪才有温泉。是。哇。这个是别的地方吃不到的所以他们有经验的，放入很多在地的食材，因为是家乡好味道嘛，对，所以放了很多在地的东西，信心满满的。好，现在是在桃园市园艺食品有限公司，营养师是季香云营养师，厨师张小鹏厨师，主打是红梨小米饭、杏菇花雕鸡、玉米烘蛋、什锦杂菜、彩蔬花椰菜、冬菇薏仁肉片汤，还有水果芭乐。上次你们参加比赛，儿童给你们最高的成绩，这次有没有针对儿童做一些什么样的菜色搭配？有，因为其实小朋友都还蛮喜欢吃玉米烘蛋，然后我们这次特别在玉米里面加入起司，那它的味道比较香浓一点点。然后彩椒花椰菜的部分是用颜色去吸引小朋友的味蕾，然后其实小朋友对于花椰菜的接受度也都非常的高。好像青菜、花椰菜是小朋友接受度比较高的这还要量温度所以很多细节都很重要，这温度都要控制一下，这样比较安全。比较安全，做出来味道比较能够达到那个品质就对了相当厉害去年呢，有很多小朋友呢不爱吃红萝卜，不爱吃甜椒跟花椰菜，然后他们做出来料理，小朋友都很愿意尝试。台南国民小学的营养师叶亮云，厨师徐宝凤，主打芝麻饭、西打梅肉、毛豆玉米蛋、金菇青江菜、西瓜绵鱼汤，还有鲜奶。什么是绵鱼啊？没听过西瓜绵鱼汤来请教一下。师傅啊，请问一下您这有这西瓜绵鱼汤，绵鱼是什么鱼啊？丝木鱼皮，是我们道地起煮的。所以是鱼是虱目鱼，所以西瓜棉是什么东西啊？是我们农村时候长不大的西瓜，我们拿来利用来做。所以也是算一种酱菜就对了，这样。对，天然的，我们没有加那个防腐剂，就加盐巴。天然的西瓜棉来跟虱目鱼来做一些合并料理。现在就这道吗？这不是吧？我们是凤梨。凤梨炒一些木耳跟肉是吧？对，我们光要道地的凤梨。好香那个凤梨的那个酸酸甜甜的味道。闻到这种正在炒的味道，这个肚子都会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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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叫非常的厉害所以现在已经剩下不到1个小时喽，来得及吗？来得及。这备料都已经准备好了加油加油
统鲜美食股份有限公司呢，营养师是洪雅秀营养师，然后厨师是游万春厨师，他们的菜色呢是地瓜饭、咸水鸡、古早味肉燥、蛋酥白菜卤，还有蒜炒青江菜、冬瓜排骨汤。哇，光念这些菜名呢，肚子就有点饿的感觉了。里面有讲到有古早味肉燥，肉燥这样做起来会不会太油腻啊？这是学校的那个午餐要营养的成分，那要怎么处理才会不油腻啊？我们里面呢有一部分的蛋白质本来都是用猪肉嘛，但是我们有替代一些豆干。其实替代豆干的话，它其实就会达到低脂的功效，而且里面也有放一些蔬菜，像是竹笋。对，所以它其实吃起来是爽口的，不会油腻。哦，爽口不油腻的啊，因为这个是学校午餐大赛嘛，所以很多都是要考虑到小朋友的口味，小朋友喜不喜欢啊？不能为了他们喜欢就把这个营养啊，或者是这个里面的一些配料呢，就变得比较不营养，那就不行了哈。很辛苦，而且洗菜洗得很认真了啊，不是说用个大水桶这样咯摇一摇就好了，这是一个掰开来洗的哦。后面也有评审委员在仔细的在盯着看啊，所以真的每个步骤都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台中市的玉美研究股份有限公司，他们的营养师呢是陈思锦营养师，厨师是陈义峰厨师。菜色呢，现在还没有看到做出来，但他们要准备的是香甜地瓜饭、花生猪脚客家菜脯蛋，还有家常青江菜，还有鲜蔬肉羹汤以及香蕉。另外我看到有猪脚一般猪脚的料理不太容易，而且花生猪脚，有些小朋友如果不吃花生，那怎么办呢？那我们因为师傅调配酱汁的工艺真的是一流的，那小朋友又有酱汁可以雕粉，然后又是猪脚这种他们蛮喜欢的味道，那我们的厨余量也都是相当的少。是。去年就有入选了，就有优胜了。今年想不想拿到更好的成绩？有没有把握？有，我们就是为了这个，所以才捐助出来，而且又是参加竞赛，就是更有这种挑战性，让我们可以更加的进步。是。然后让我们的进步可以活用在学校的营养午餐当中，让大家可以上很多午餐。好的，这个营养师信心满满哦。那不知道我们厨师有没有信心呢？厨师大哥，刚有信心。厨师很紧张，所以也有信心。很紧张，但是有信心哦。长庚科技大学许青云副教授、营养师工会兼职干事邵运平、董事基金会食品营养组的主任许慧玉许主任、福隆大饭店的厨艺总监，我们熟悉的阿基斯，食材文化研究专家徐仲老师，新北市龙埔国小教师施信元施老师，全家便利商店鲜食部黄正田黄部长，辅仁大学营养科学系刘庆瑜刘副教授，我爱你学田市集的负责人刘昭仪老师，农渔业农渔村特别委员会委员郭金顺郭女士，来学校法人香川营养学园理事长香川明夫校长，欢迎我们远从屏东新园国小来的戴慧茹小朋友，还有从我们苗栗县中正国小的张凯哲小朋友。新北市双益食品有限公司那这边呢，他们的营养师是张淑婷营养师厨师是邱俊义厨师。这一次的菜色有杂粮饭、香菜起司鸡腿肉卷，还有洛神花蜜豆皮、甜豆虾仁冬瓜，还有有机小松菜、酸菜排骨汤、火龙果你这次的菜色我刚这样念过来，觉得很多元化呢，好像有客家菜，有闽南菜但是有一样香菜鸡肉卷，因为很多小朋友是怕香菜的。那香菜鸡肉卷，你会不会担心小朋友没办法接受？香菜就会把它剁碎，剁得碎一点，然后藏在起司里面跟鸡肉里面。藏在起司跟鸡肉里面，小朋友不知不觉就吃了。对。他只觉得香，不觉得它是香菜那么香。对。
哦，这个特殊的料理哦，今天有没有信心？有。哦，打算拿冠军吗？对。好，每一队都是非常有信心的。营养师在这边，营养师还不只是搭配食材，自己要下去料理哦。对啊，希望可以多帮一份忙，不是一份忙。哦，所以现在营养师不简单了，营养师做久了，其实也可以算半个厨师了。对，不要这么说，我好歹也是个妈。哦，也是妈，对不对？哦，所以用料理东西给自己孩子吃的心情来料理就对了。是的。哦，希望小朋友都能够像我的小孩一样，这么喜欢吃我做的料理。对，也希望他们吃营养又健康。好，现在在新北市九祥食品股份有限公司，这是我们参赛队伍呢。营养师是陈玉轩营养师，厨师是王志明厨师。他们的菜色是红梨小米饭、红烧卤肉、芝香地瓜炒鸡、脆炒鲜笋、青江菜、山药排骨汤，还有柚子哈。香蒙利喜人的营养师哈。对，营养师。哦，第一次来参加比赛嘛哦。第一次。然后这次准备了什么样的必胜的一些诀窍呢？主要是卤肉跟炒鸡，卤肉跟炒鸡又有肉又有鸡，2道肉蛮好的哦。对。哦，那成本会不会太高？不会，因为地瓜炒鸡主要是地瓜，然后它的那个甜味可以带到鸡肉里面。对。然后我们师傅自己研发的，所以就以这一道菜当主轴。然后卤肉的部分就是其实大家都常吃，对。然后所以师傅的卤肉也是一流的。哦，卤肉也是流的，特别是什么红烧卤肉哦。特别是红烧卤肉。哦，分段式的卤法吗？对。哦。然后但是最后是一起焖，所以味道都会进去这样。最后一起焖啊，看来他们呢还在忙碌当中呢，也不要一直干扰他们了哈。复兴实验高级中学哦，厨师是我们的郭俊宏厨师，营养师是蔡秀芳营养师。那他们的是杂粮野菇饭、柚香鸡腿排、芋香八宝、香草美人腿、豆鼓龙须菜，还有枸杞红枣山药排骨汤。那饭后水果是香蕉。现在你在做的是什么？柚香鸡腿排的柚子酱。柚香鸡腿排要先把酱做出来，所以是把柚子入菜，这是柚子皮还是柚子肉啊？都有。都有哦，怎么会想到把柚香呢？柚子这种香味加到那种料理当中。因为柚子也是算最近就是当季的食材，然后想说小朋友就是不太喜欢吃，然后说这个菜酸酸甜甜也蛮好吃。是。哦，所以这次的设计也是符合家乡菜就对了，因为这次主题是家乡好味道嘛。那你有设计了哪些跟家乡味有关的？豆豉龙须菜，豆豉哦。有山药排骨汤。山药排骨。阿嬤很喜欢，就是拿排骨控粉。哦，对，几乎家家户户都有吃过山药排骨汤啊，不然就竹笋排骨汤、萝卜排骨汤都有哦。所以特别选择了山药。好。台南市东区的崇明国民小学呢，营养师跟厨师分别是林宗慧营养师，还有林淑媛厨师。他们主打的是健康活力饭、意式酱虱目鱼柳、坚果鲜蔬、麻酱有机蔬菜、菇香鲜笋汤，还有麻豆文旦，还有好多都是果然是台南在地的好味道哦。像那个虱目鱼明明是台南在地食材，可是你们用的是意大利的那种风味的那种肉酱。因为我们学校有外语部，所以我们吃的会比较西式，有一些是从国外回来的家长的孩子，所以我们那个地方的小孩子比较喜欢西式的料理，所以我把西式的意大利酱配上我们台南有名的那个虱目鱼。哦，那搭起来小朋友也很喜欢，因为他们喜欢吃意大利酱。哦，所以明明是平常是意大利肉酱，这次是意大利的虱目鱼肉酱，他们吃起来的感觉是一样的，对，都很喜欢，接受度很高。对，那鱼肉因为它很细致，所以它的那个吃起来容易消化吸收，蛋白质也很高，营养不输肉。对。
彰化县立彰化艺术高级中学，主打的是多谷饭、双龙奇鸡、蜜汁鲍鱼、炒空心菜、南瓜浓汤。营养师是叶淑慧营养师，厨师是许秀满厨师，现在正在这边忙了哦。他们准备很多特别的，因为他们学校就在这个八卦山的旅游生态中心灰面狂鹰的主题馆旁边。而且这个厨师很厉害，说他每次进厨房就是一种这种水深火热、刀光剑影的一种环境啊。刚请教呢来了解哈，请教一下，请问您是营养师还是厨师？厨师哦，听讲你厨房跟他刀光剑影同款哦，爱给你应用到，就给你访问干给应用到，啊。好，没关系哦，可以问一下了哈。那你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菜名，叫做双龙奇鸡。什么叫做双龙奇鸡？听起来跟你看电影呢。都有双龙奇鸡，什么意思啊？双龙就是那个奇异果，还有那个火龙果。奇异果跟火龙果跟鸡肉混合在一起料理啊。我把水果入菜啊，这个其实也相当不容易哦。你现在的压力应该很大，因为旁边阿基师就在这边，正好在打分数。我很怕我干扰到你了哈。桃园市中坜区的林森国民小学，这边的厨师是罗佩薇厨师，尤小慧午餐秘书。他们主打的是红米饭、咸水鸡、毛豆炒蛋、水莲炒肉丝、莲藕枸杞汤，还有黑豆奶酪淋导莲藕，美拜哦。我看到里面有一道菜叫咸水鸡哦，咸水鸡一般我们都是吃宵夜的时候才会吃啊。因为咸水鸡是一道很下饭的菜，那我们的鸡肉是使用 CAS 的鸡肉，那 CAS 的工厂刚好是在我们桃园的大园，所以这道菜的食材刚好符合低碳的饮食，是，然后又富含蛋白质，是小朋友非常喜欢的一道菜。哦。那我们现在只剩下36分钟就要完成了，甘美湖啊，来得及吗？可以，一定可以的，我非常厉害。哦，很厉害哦，有没有信心？有，没问题。没问题哦，祝你们顺利夺冠哈，加油加油！这些在地食材的宝贝要献给所有的学生。哦，重点要献给所有的学生啦哈。好，料理的部分呢，评审一直在打分数，当然最后还有一个环节很重要，就是呢大家要品尝，所有的评审要吃吃看好不好吃，好香哦。在这边呢在荧幕外面的朋友不知道，我们在现场其实很痛苦啊，闻到很多香味，肚子越来越饿。好，马上就要完成了啊！看看他们料理出来的这个美味呢，哪一组才可以是我们最厉害的学校午餐冠军？我们所有进来每一个竞赛选手都是100分，是。我们是从100分当中把缺点抓出来，最后胜出的是缺点最少的。没手硬的，有没有崩啊？但是这无熟，这顶啊，对啊，一看就知道，这个是有一些的菜单设计的确是在学校菜单里面比较没有看到的，比如说像鸡肉卷，鸡肉卷那个因为其实比较费工，可是我刚刚看到他用一些蛮简单的操作方法，让它有可能变成在呈现在营养午餐里面，我觉得这个还蛮特别的。除了1、2家有稍微看到有在量温度之外，都没有看到。然后就算有量温度，也没有做任何记录。以小朋友的午餐来说，最重要第一要件绝对是安全的这件事情，所以要熟不熟，真的需要去用温度来测量才是最准确的。
哪一个是你最喜欢的？第10组。这是几号？对，这个是4号。第2组。让你觉得它很好吃的原因是什么？竹笋汤，我喜欢吃它的紫米饭。旁边啊都有介绍。苹果。因为有凤梨。就因为有2种颜色的花椰菜。因为粥比较好吃。一共12组啊，你们是怎么做这个评选的？有什么样是看它的哪些地方呢？看它的外表，还有就是闻它的那个味道，还有就是品尝它的那个就是它的那个感觉，就是有没有好吃。有1、2道菜，我想说下桌就想要把它融入里面。哇，真的太好了！对，我觉得小朋友应该可以接受的。那这样子的体验，我觉得还不错。是，虽然是结果我不在乎结果，我是觉得这一个过程让我说啊，真的是一趟自信之旅。我觉得我好像太局限了，因为身在一个工作岗位的时候，其实你做久了之后，你的想法都会被局限住。但是现在看到各个县市的各个参赛者，就发现哦，原来这食材可以这样搭配，真的觉得这个比赛让我去想啊。20多年没有接触这一种竞赛场所，这一次来真的哇，心得很多哦，也认识很多朋友，太好了哦。因为像去年有参加比赛，就很参考像是冠军队他的金沙料理，然后回去再做一些调配，然后再吃给学生。哦，所以比赛的目的真的蛮好的哦，不见得一定要拿奖，可以学习参考一下其他对手的强处嘛，长处。那自己吃完之后觉得有没有希望拿奖？希望就是顺利啦，对啊，顺利就好。顺利就好啊，顺利就好啊。紧张的时刻来了啊！很多人是可以把这个讲座呢一座一座的抱回家哦。所以你得过奖的不要担心，还是有机会再得奖的。所以这紧张的时刻，到底是哪一些团队、哪一位参赛的组合呢，可以得到我们的季军、亚军跟冠军呢？首先来颁发季军的部分，可以得到奖金3万元。有请颁奖人许青云副教授上台我们颁发。台湾营养午餐大赛季军得奖的是桃园市园艺食品有限公司，我们恭喜季香营养师、张小鹏厨师，恭喜你们！欢迎。恭喜营养师跟厨师合作无间，在今天这么多实力坚强的队伍的竞赛当中，可以得到第3名季军的成绩，恭喜得奖人。好了，再来颁发的就是亚军的部分啦，可以得到奖金6万元。欢迎颁奖人邵韵平老师，谢谢。台南市东区崇明国民小学林中卫营养师林淑媛厨师，恭喜！好开心哦！努力的付出，辛苦终于得到了回报。恭喜恭喜！看前面摄影师留下这个值得纪念的画面。好，最紧张的时刻来啦！这可以得到10万元的奖金，而且可以到日本给食甲子园决赛，而且可以得到这个食育参访的行程哦。所以呢，我们有请今天的颁奖人小妍姐上台颁发这个奖项，冠军的奖项。我们这对师徒很有默契哦，小妍姐穿的袜子跟我身上穿的衣服发色是一样的。凑巧，冠军，我会不会老花眼看不见？这一次得奖冠军家乡好味道第2届是私立复兴实验高级中学蔡崇文营养师罗志宏厨师。哇，恭喜恭喜哦！最大的奖项。他刚刚有在讲
表示很轻松，对不对？没想到得到最大的奖。哇，最大的奖项了。这个吃侠真的是超17岁。看起来大概17岁啊。太凶吧！我的妈呀！两个都很年轻。看起来都还有学生气息啊！哇，恭喜恭喜啊！可以得到10万元的冠军的奖金，耶！可以耶！